好久没吃羊板骨了，今天吃羊板骨。哥，这个咋做呀？这个肯定做成美味，你期待吧，弟弟。哥，外边太冷了，要不进包里做吧。弟弟，我那个现在那个包太小，里面煮东西烟雾太大。过段时间老丈人给我盖这么大6米多的包，到时候包里做。那太好了，那不挺好吗？洗洗板骨。白嫂，我来帮你。锅洗好了，锅现在热了呢，倒豆油。油热了，放葱姜蒜。火了，都把姜放。放这点儿，火了，放香辛料，火了，干辣椒多放点儿，放，火了，出香味儿，麻辣香辣味儿出来了，放水，快弟弟和板骨过来，老抽给它点颜色，老抽上颜色，来2把大粒盐，弟弟盖上锅的盖，羊板骨煮个1个半小时就熟了，我们进去做蘸料，快暖和，我做蘸料，你们上去喝茶，哥我帮你。白子，快过来帮忙！哎呀，这女儿是谁呀？这么漂亮！这我上周在新域上认识的，她也是纸风的。不错，这是啥软件？就是个专门找对象的，里面都是咱们附近周边的单身小姑娘，个顶个的好看，资料都是真人认证过的，头像就是本人，看到合眼缘的不用加好友就能聊天。还能视频，而且人家是奔着结婚来的，聊天也热情，俺俩约了下周就见面了。这网恋靠谱不？靠谱。你还记得小时候天天找咱们玩，天天哭着回家的不和吗？就在这上面找的，前段时间刚结婚，搬得可热闹了。真的假的？是真的，我也听说了，他对象是城里的小学老师，家里条件特别好，长得漂亮又贤惠，他爸妈都满意得不得了呢。他那个小子能找个这么好的真不错呀，快给我也下一个，给咱哥找个好弟媳。你点击左下角就行了，我这颗弹的差不多了，你也抓紧点吧。小花葱放，切好的蒜放，小辣蜜，再放香菜，醋和酱油放，蘸料做好了，羊板骨也熟了。实验上来了哥，那不挺好，羊板骨出锅。哥炖得太烂乎了，那我挺好，看着炖的软烂脱骨，骨头都快脱骨头了。好嘞，弟弟，快进屋享受美味。太阳快下山了。这个羊板骨，这个蘸料里这样一蘸，味道肯定美滋了。味道确实没吃了，快吃。哥，这味道确实不错。感觉上来了，哥。那不挺好吗？多吃点儿。板骨有肉有筋，特别好吃呢。不蘸蘸料也特别好吃呢，棒骨这玩意儿。羊棒骨说白了就是羊腱子肉，快吃。今天吃个好东西，看羊尾巴和羊肝呢，朋友们看。在这冰天雪地的草原上
吃这个才能更抗冻呢，煮它去。买上你的倒水。嗯。羊尾又下锅。羊肝下锅，放一把大粒盐，滴滴盖上锅的盖。哥，这羊尾油不加别的调料吗？不加，原汁原味的吃。啊，哥，葱姜也不加吗？不加就是不加，不是葱姜的问题。苏雅弟弟，啊，你多放点柴火。好嘞。哥，然后我们进去喝茶，这玩意儿一个半小时就熟了。鸡蛋香鸡肉啊，哥，那个挺好的，就是。哎，上一块喝茶。嗯。大家现在都用上新手机了？对呀，都是看你视频领的苹果14啊，官方包邮过来的，都是全新正品。我们用了好几天了，你是不是还没领啊？赶快去我视频左下角领吧，链接还在呢，还能领。我领过了，朋友不小心给摔坏了，这领过一次还能再领吗？怎么这么不小心？苹果14 Pro Max 一个人只能领一次，但现在左下角厂商搞春季活动加码，还给大家准备了额外的9000，刚好领了给你修手机啊。还有这好事，快教教我怎么领。你看啊，从我左下角连接进入，滑到底部点击立即下载按钮就能领。太好了，我现在就去领一下。抓紧时间，去晚了就被别人领走了。等你领完，羊尾油也差不多熟了。我现在就去领。嗯，这样喝茶。我们的羊尾巴和羊肝熟了，羊尾油出锅，羊肝出锅。羊肝怎么变小了呢？我煮了嘛，然后水分少了变萎缩了，不是？啊，快进屋吃。嗯，看这晚霞多漂亮。嗯，风景软透了。嗯，来一人一把。看这羊尾巴颤抖呢，这羊尾巴，这羊肝，这韭菜花，这辣椒酱配套吃掉啊，味道肯定没吃了。嗯，开始吧。羊尾巴切片，哎，就这样。羊肝也切片，薄薄的片。哎，这样一搭配。来，弟弟。嗯。哥，这搭配可大拇指呀。那不挺好。来，摆上弟弟。嗯，感觉上的。花太小了，自己切。嗯，这搭配可是没吃了味道。嗯，你们多搭配着吃。嗯，再来点韭菜花，肝对视力好，我爱吃肝。对对，市里人都拌凉菜吃呢，这玩意儿。哥，我要吃一个。行，哥给你切条。嗯，来，弟弟。嗯。哎呦，弟弟，别拿羊尾油盘头发了，别盘了，快吃。嗯。